来到健康2.0，我是大家健康的好朋友郑凯云。快要过年了，不知道您过年9天年假，您规划怎么过呢？哇，今年恐怕很多人出国，因为国旅的订房率不到40%那么就在这个时候，就得提醒大家特别留意了，因为前一波光是在元旦的时候，很多人出国，看到到处都是满的。当时呢，那么在桃机啊，每天出入境的旅客达到了13.5万人。过年的时候人数一定更多，而且重点是上一波回来人，很多人都生病了耶。那么现在在国际上又有很多的病毒，比方说，如果你要去日本的话，要小心苹果病吗？如果去中国大陆的话，人类间质肺炎，这到底又是什么呢？光是在台湾最近的麻疹病毒已经造成了很多人的恐慌，抢着打疫苗。下午3点前，诊所门都还没开，就有民众聚集。门一开，着急冲进去，第一句话就是问还有没有麻疹疫苗可以打。我已经打了10几间的诊所了，然后终于打到这一间有货。比较常做交通运输系统，所以我想说来打一些预防的措施。但有的打的诊所也是当天早上才紧急进货，数量才10支，咻一下又没了。甚至有民众在建设公司上班，要北上参加尾牙，疑似因为外传公司有人确诊麻疹，被要求要打完疫苗才能参加。今天是有听到有建设公司的员工，他们说老板规定这次要北上参加尾牙，一定要先打完麻疹的疫苗才可以去参加，所以大家就急着为了要摸彩，急着到处要找疫苗。医师补充，以往麻疹疫苗1年打不到30支，这一次2周前准备了60支，2天就打完。别说了，赶快到下一家问问看。那你现在已经施打完毕了。诊所来电暴增，至少有一半都是要询问麻疹疫苗，但每通都是拍谢缺货中。这周确实有相当多的民众来询问我们有没有自费的这个麻疹疫苗，主要大概还是以这个出国的是一大族群。这家诊所麻疹疫苗库存也是2、3天就被打完。台中市卫生局列表，原本1月7号自费接种麻疹疫苗的合约院所76间，就有13间缺货，但8号下午名单更新，只剩3间没现货。医师表示，目前自费麻疹疫苗并没有配额，一家诊所可以叫到的数量不一，得看厂商供应情形。等于是到货期不定。台中市府补充，公费疫苗库存还有19000多剂，但自费疫苗数量卫生局并没有统计。医师强调，民众不用过度恐慌，是有需要再打，不是想要就打，避免又造成一波疫苗之乱。真的最近好多人很紧张可是主要原因是因为麻疹的传染力特别强啊。真的，你知道吗？我们夏天的时候啊，如果你走在街上看到排队的人龙，不用猜，那一定是手摇饮。但是如果你冬天的时候你看到排队的人龙，不用猜，那就是诊所。打疫苗。尤其最近呢，真的你一去看，很多人排队的人龙几乎都是诊所。那为什么民众会这么担心呢？因为他们如果一打开那个电脑去 Google 一下，就发现哇，麻疹感觉就跟他同一个车厢就会中因为他们这么厉害吗？你记不记得之前我印象没有，不是今年，但去年前几年，常常有那种从国外的没有打疫苗的来到这边，结果他一个麻疹，我们就开始很担心跟他同一个车厢会发病。那原因什么？一查就是说，原来他的传染力啊，据说是一个可以传到18个。哇，一个传个18个是什么概念呢？如果大家想到SARS 的概念就会发现，或者是流感的概念哇，它的传染力真的很高。即便是新冠，就是比新冠的第一支，我们新冠现在已经变化到 Omicron 嘛，对不对？如果你跟新冠的初代比，它可能也是它的好几倍之多。但当然 Omicron 现在比较厉害，它传染力也是强，可是大家所以很怕，就想哇这么会传。那第二个事情呢，就是说很多人没有印象自己到底有没有得过，所以即便是政府一直告诉我们说，哎呦呢，1981年之前出生的就是我们，大家不用担心，因为你体内里面就会有麻疹抗体，可我们都不相信，因为我们彼此都会互相问，你真的有觉得你出过麻疹吗？对啊，那我们印象所及讨论，对，印象所及都觉得自己好像没有出过啊。那政府说我们出过，我们都怀疑说你是不是因为你疫苗不高，跟我出过？但是他说你要去问你爸妈，他会记得你有没有出过。好，但是为什么这么强？我讲一个笑话好了。之前据说医界一个笑话，就是有一次一个欧洲的医生嘛，然后他就跟他的那个患者，那患者就是很 complain 说你这个医疗的费用太贵了。医生就说你不要想，你要想一想，为了你小孩的麻疹，我已经去你家出诊8次了所以这样加起来其实一点都不贵。然后于是妈妈就回答说，那你有没有想过呢？因为我儿子的关系，他们全校都得麻
麻疹了，你生意这么好，那还要收我这么贵吗？这意思就是说，它传染力真的对，传染力很超强。但是现在到底说他得了之后严重会怎样？对，因为古代啊，老实说，现在人我们觉得啊，出麻疹会怎样吗？他早年很早年可能没有这个很好的药物，没有很好的支持系统，再加上那个年代营养也不好，再加上呢，如果你这个公共卫生不好，而且什么都没有的状态下，他以前呢，他死亡的人可能是比小儿麻痹还多的。哦，真的啊、对，所以当时感觉早年它曾经是一个很可怕的病毒。那在落后的国家，所以你会发现，相对落后的地区，它公共卫生没那么好，支持系统没那么好，它麻疹的致死率就会远高于这些欧洲或先进国家。所以大家可能在早年那个年代才想，于是现在会害怕。不过这样比一比，说实在，现在在台湾，当然有些人还是会去排了，但是事实上，第一，我们得了之后，相对我们的支持系统是优良的，然后你们的营养状况也理想的，再加上我们年长的这一代得过，然后我们多数也都有打疫苗，所以其实可能不用那么担心，但是要出国的人要小心。对，因为你知道吗？我们现在啊，因为我们台湾的流行在改变，以往日韩是必然。那今年可能欧美有点贵哈，所以今年有新兴流行地方就是东南亚，比如说像越南最近很夯，很多人。可是越南刚好是这一波国际麻疹疫情蛮严重的地方。其实麻疹这一次应该就是从东南亚带进来的，那很多人会很担心呢，因为它是法定传染病当中，你看它是第1名的，一个人可以传给12个人到18个人。凯云特别去查了当时的这个新冠，当时一开始呢，新冠的原型大概2.5，就是一个人传给2.5个人，然后到 Delta 的时候是到7，然后到了 Omicron 的时候是10，那所以很多人就想说，哇，这个18好像很厉害一样，而且它透过空气啦、飞沫啦，甚至还有说，就算走过去也会中，真的有这么可怕吗？麻疹的话，的确是传染力最高，而且它更可怕的地方就是说，它这个一旦我们的飞沫呢停在空中的时候呢，这个人跟你已经离开你了，他可以在空中还停留2个小时。哦，所以有时候就是说你防不胜防啊。是，即使你跟有这个咳嗽、呼吸症状还是发烧的人，尽量不要在同一个房间呢。那走过你可能还是没有办法。但是它到底会造成什么样的症状？因为大家比方以新冠来讲，或者以 SARS 来讲，它的致死率是高的。那麻疹的情况呢？麻疹是这样的，我们在医学上常讲3C 哈，3C就是说 cough 咳嗽，第二是 coryza 就是流很多的一个鼻涕，那第3个是 conjunctivitis， 对，流眼泪，所以就是我也会觉得不断的流鼻涕、流眼泪啊，一直咳嗽，那最后会起疹。那这个疹它不是水泡，是细细的一个叫丘疹这样。然后疹过了以后，大概到4天以后，慢慢疹就会退掉了这样子。但是在小孩子得，一般都是就是自限性的，就是说他自限就是自己大概都好，发烧倦怠几天，然后疹子出一出以后就好了。大家都讲对，马上出这个疹子出来以后就好。但到大人得就不一样了，到大人的时候会变严重，严重的时候它会变成所谓的肺炎，甚至严重会 ARDS。甚至会跑到脑炎去，这么严重？一般都是小孩子的病，如果跑到大人的时候，因为他免疫力更强，所以就为了攻击这病毒的时候，反而导致一些我们称它器官组织的一个伤害，这样子。好，那它的发病的病程，还有它的潜伏期，好像时间非常的长也就是说，这代表着自己可能中了，因为你刚刚说同一个空间，它还可以活2个小时，自己中了都不知道这样。是。对，它潜伏期大概7到18天，然后那不过最高传染力也是前4后4什么意思？就是第一天发病的话，对你出疹了以后的前4天就有传染力，对，然后后面4天的时候传染力。所以说我们自主管理的时候，如果我们真的不幸得到麻疹的时候呢，那自主管理至少要4天以上。那开始有这个咳嗽、结膜炎，或是有很多的这些症状出来的时候呢，也建议戴口罩这样子来保护，这样子。OK， 好。王医师，你的诊所听说大家一直打电话来问有没有麻疹疫苗吗？我的诊所没有麻疹疫苗啦。其实刚才提到说，我们小时候得过病，其实我印象最深刻2个病，一个是水痘，一个是麻疹。我刚好念大班的时候，上学期得水痘，下学期得麻疹，而且麻疹还去住院。哇，这么严重！那所以说这个病，我们以前在念过都知道说，这个病如果严重程度的话，会什么？中耳炎、脑炎、肺炎，所以它基本上其实算是严重的病。是，所以只是说，而且它是没有特效药的，它比较流感有特效。病毒致死性疗法基本上就是要靠你的自己的身体跟我们的整个医疗的情境。那其实这一波会大流行，最主要原因是因为全世界每个国家对于打疫苗的那个卡是不一样的。什么意思？有些
国家会觉得某些疫苗他们比较不常打，对像日本人对于打麻疹，他们施打率就是比较低的，所以施打率比较低的话，所以他们在3-4年前，记得他们空服员就有一波就得到了，年轻的空服员就得到。那台湾是在全世界当中疫苗算是打得最完整的，我一定要强调打得最完整，所以基本上其实我们之前的大流行，就是说经过路过，你一定不会错过的就是麻疹跟水痘。你的意思就是说一定会中？一定会中。所以刚才说为什么全班，那个笑话不是全班全校都中，全校啊。所以说只是说你印象深刻不深刻。那给大家个观念，如果你老人家还在的话，问你有出过麻啊不？麻疹出麻啊，北部人讲出麻啊，南部人讲出皮啊。那你知道阿嬷还在跟你讲过，你得过就是得过，那这个可以维持很久。那基本上其实它一开始像感冒，我说感冒鼻塞、流鼻水、咳嗽、打喷嚏，标准感冒。可是如果你到有眼睛，有结膜炎，对，有结膜炎。那结膜炎呢？我们想说，如果是什么腺病毒，腺病毒的话也会有结膜炎，是，可是它不会有其他症状，不会起疹子。所以当你起疹子一出来之后，表示你的问题大概就浮现了。所以它那个疹子会痒吗？出血的疹子是在我们的耳朵后面，然后到脖子一直下去，它不太会痒。它的疹子不太会痒。那给大家一个观念哦，我们一讲到病毒，有麻疹，有德国麻疹，对，还有玫瑰疹，什么都是疹。就这些病毒它很特别，说它在你的体内不同的受体、不同的 receptor， 它会造成那边的血管会稍微扩张，就起疹子。那你说麻疹的疹子嘞？我们常说，其实以前我们在念这种医学的时候，都问这个名词怎么产生。可是有时候刚开始教授都没讲，等你后来才会去想象，麻疹就是告诉你，当你疹子起到一个程度之后，刚才教授有提到，它是个丘疹，对，它红色开始融合之后，点点白色的嘞，像什么白芝麻撒在红肉上面。所以叫什么麻疹？所以它全身都会长吗？一开始在耳后，后来全身啊、手啊、脚啊、肢体。对，它的那个长有个顺序性，所以我们当中很多病，它的疹子像水痘。对，我刚讲水痘是从中心往外面长。是。当你中间有看到的时候，嘴巴有看到的时候，你就要开始小心。那等到长到外面去的时候，那就是确诊了。所以，但是重点是在这个就是要法定传染病。第二，法定传染病就告诉你，你要早期发现。早期隔离，不要造成其他的感染。现在就是因为有一些源头找不到，所以才造成大家的恐慌。那么到底哪一些人刚提到哪一些人可能已经有免疫力了？那哪一些人或许需要补打疫苗呢？我们待会儿会告诉大家。那请教一下理事长，以中医来讲，因为麻疹也是从过去到现在都有的。你觉得我们在生活当中呢，尤其在这个时候，很多的病要怎么样防范？我先补充一点其实，在中医里面所谓的十问歌里面我们看病人有时候望闻问切，他要问到说，现在看这个小孩，先问家长，小孩有没有得过麻疹，有没有得过水痘、痘疮、麻疹、具沾燕，有这句话。所以麻疹其实在以前呢，是一个非常普遍的一个小儿科的传染病。对。但是现在当然就是疫苗以后，当然就没有什么太多的一个麻疹案例出现。但其实我们这个病毒性的感冒，就是说，其实它借由飞沫的传染，那还是借由呼吸道。所以如果说你的呼吸道呢太过干燥的时候，这个病毒一吸就粘在上面了。所以我们空气中里面的这个空气中的湿度呢，要保持有点湿润。比如说那个水雾喷雾啊，空气中要保湿啊，这个都是可以预防。第二个呢，根据长庚跟中研院的一个研究，预防这种病毒附着在呼吸道，它有2个，一个叫做蜂蜜水。蜂蜜水让它这个比较病毒不会附着。第二个，茶叶就是传统的这个台湾的茶叶，高山茶。之前在那个 COVID 那段期间，也有这样的研究，长庚跟中研院的一个研究团队有发表过这样的农。所以刚好在这段期间或者过年，大家不要喝那么多酒跟汽水，就喝茶、喝茶叶、喝蜂蜜水，就是保持口腔的一个滋润。第3个呢，中医里面有一个功法，就是8段锦里面有2个来，我们教2个功法，教一招，教一招就是教左右开弓四射雕。那8段锦里面当然有很多招，但是跟呼吸道比较有关的就是我们可以用左右开弓四射雕。怎么做呢？我们就是这个就是把右脚跨出来，就个马步，马步半蹲呢，那我们双手呢到前面的时候，这个左手往左，右手就是像拉弓一样，是不是？对，但是要大概是左转大概15度到30度的时候。那到左手是立掌。对，左手是这个
这个五指四指并拢，对啊，那右手就拉弓啊，跟着做，做完之后再回来啊，回来再右脚再跨出来，右脚跨出来，左转啊，右转15度到30度，哎，那一样的哈，眼睛的视觉要看到我们的手掌，拉弓这样。那这个有开胸立膈的作用啦，增进呼吸道的一个抗病毒的一个能力。好，来再做一次。你说我们要往左边的话，先要就是说我们要马步啊，这个左脚先马步先抛出去以后，然后身体OK 半蹲以后，往外左转，大概往左边转30度左右啊。那左手伸直，右手握紧，哎，那右手往后。挺胸，哎，好，真的有开胸的感觉。哎，理事长，像这样子的话，右手是要用力拉，用力拉嘛，用力拉，拉慢，哎要挺胸哦，肩膀要这个挺胸哦，肩膀要打直。那回来的时候就回正这样子。OK， 这个是一个左右一次各做的15个左右。一次各做，左边也15个，右边也15个，右边15个，动作可以慢一点。好哦，那这样也可以帮大家保养。广告之后来看，那么到底哪一些人才真的需要去打麻疹疫苗？待会会告诉大家。还有麻疹，如果得的话，会有所谓的免疫失忆吗？怎么会失忆嘞？那我们怎么样把免疫的记忆给换回来？马上回来。大家好，我是健康主播郑凯云。喜欢我们的影片呢，欢迎帮我们订阅、按赞、分享，还有开启小铃铛。另外很重要哦，在底下有个超级感谢，可以按下去表达对我们的支持。